不，操作没跟上，在双线小狗，DK 都没动了。是的。被两个素人给 A 跑了，好哎在呀，是太把这惨个了！想开矿的精灵 S，但是别人再拉一个过来，现在对面想开矿，DK 继续赔有两级，很好赔，小狗继续过来，可以，这波小狗来的，说不定来得及，好吧，DK，哎呀，离太远了，哎呦，他现在这个 DK 的操作好糟糕啊！你说吧，哪个不糟糕？我觉得吧，TBC 无法阵的可能比他 DK 的走位都好，真的。他刚才这一我盘说的错误 DK 的走位操有作，点现差。在它不是一个点糟糕，是整体糟糕啊，有点跟不上，没办法，退役太久了，是这样的，要多理解，多包容。这里暗夜还是矿放不下来，这一这一盘，波货物来的时机还是非常好的，赚了。这一盘 check，这里还是得把对面赶跑啊！回去喝个水吧，回去喝个水，炼金一出来就可以赶跑，炼金已经出来了，那这波可以直接强势开矿了，这一波 UD 已经赔不动了，好的，残杀一这条个啊！图的分矿很难赔的，哇，现这在怎么直接打出来 DK 了。哟、啊？他怎么不扔毒啊？刚刚，刚刚应该是还没来得及加技呢。这一盘出啥了？出啊，他蜘这是蛛，二但是本他进没去开升矿三是本，吧？他没二升本三开本。矿了。哎，家里的狗太少，两条狗惨目，崩，好吧。无崩论是了，开矿还是升三本，他现在资源都不够。二本蜘蛛没意义的，狗在外面的数量太多了，那这那他是盘不是应该下还一个是要分练矿分开矿矿？开矿吗？这三本太慢了吧也。我买了一个，他要继买续了一去个什莽么呀？别人，是他啥带东西血啊？瓶给 DK 的。他是要二本一波吗？这个蜘蛛现在没价值的呀，没意义的，二二级本蜘蛛残还没药我意义。残啥都是死，只有天鬼骷髅不怕死。天鬼也怕死，就是不容易死啊。这一波 foe 不知道好三像本是升升了三本没？了，就应是该出是了一升个了。蜘蛛练级用的。也没办法，这个猪猪出了就出了吧。这对。前面家里的小狗太少了，没办法直升三本，三本慢了很多。这一盘的局势比上一盘差远了。现前在两盘都是巨大优势，这一盘劣势了。暗夜现在一残一个，应该是二级残，可以打的这里，可不以要打怂，了，干他。打呀，可以一打就可以顶吼叫啊！好，直接回城了，可以，那就继续是的，练级，KOG 是可以的。回家喝个水，干磨了，吃小净化也行。哇，这三本还没升，为啥呀？他木头哪去了呀？没采是吧？没，不是他外面的小狗太多了，他家里狗少，他这里再 foe 打只个有二本毛一啊！波，二本蜘蛛，你怕是在玩我吧？二本一波被树人教育好吗？这没毁灭 KOG 神将啊！没毁灭的情况下，KOG 是最强英雄。就没毁灭，他就真的是塞纳流失了。还好这个 QOG 没有四级，三级足矣。这里还可以买绿皮胖子，基地不用担心，不危险。这个怪可以练完，不练完了。基地没威胁的，其实可以练完。
注意细节，先杀狗，再打蜘蛛，打小狗很闪疼电的。起不来，闪电还挺关键的。先杀狗，再杀蜘蛛，对，这个细节这还有是知道的。火药顶啊，好了，爆稳炸了，了，好。溜了溜了那边。完全打不了的。好，可以转龙神了，全部鸟齐，全上车。残蜘蛛杀小狗，杀完小狗杀蜘蛛，稳的亚皮。这里 C 没丢出来，刚才 KO 局空蓝了。诶，哟，多出了两个脚印，不小心多点了两个，这两个该是龙神后的。面完全打不了，好，炼金回还家打喝不出水。来，哎，炼金别日炼常。金炼金，啊炼应该造好了呀，还没造，哎，哎，有狂暴吗？死了，这里炼金操僵作硬。失误了，不过问题不大。这边只剩一个蜘蛛了，这鸟栖不哇，要了。这一波 check 采金了吗？人口有点低可以了。踩了，可以踩了，他的矿盖肯定踩好了，他前面被打了一次矿盖，现在肯定可以踩，那边就一个蜘蛛，这鸟栖不要了，现在就在分矿杵着就行，KO 就去补一下蓝。哇，二本双 BC 爆蜘蛛，牛叉！没球没毁灭，我去，这蜘蛛真的是大打折扣。没球没毁灭，蓝也没有了。完了，黄绿皮，黄皮还是有点用，可以区两发，说不定可以区三发。但黄皮太脆弱了，毁灭能丢 C 有900血，850好像现在是，黄皮是240。FOUL 也是赢了两周的。FOUL 如果跟彩色打，还是有的打的，就可能跟打彩色打跟打 check 的感觉差不多，都有的打。妈呀！一会儿永云要跳进 YY 了，我跟你讲，那我叫他来。是吧？让他发表一下，不知道他看了没？估计他也不会看吧。我要是永云，我就要进 YY 了。没事的，没事的。哎呀，永云腿了。不抬不抬。这都不推，这肯定打不过永云啊，我觉得。应永该云是的打细不过。节比 check 好，前期不会亏那么多的。也是啊。只要没有让 FOB 超级无敌巨大优势，FOB 一点机会都没有的，所以他肯定打不过永云。永云可吊打 FOB，好吧？你看，我今天没有黑永云了吧？我今天在吹永云。好吧，我觉得你说的很对。但是啊，人家 check uncle 赢了 bogey 啊，永云啥时候能赢啊？彩绿色羊三个先版扬。本不是说过他比赛输最多的就是安妮吗？对呀，羽翼先扬。这版本其实他输安妮也输得多，只不过他啥组都输，所以感觉他输安妮就没那么多了。唉，绝望啊！这边 UD 等死状态。暗夜现在已经丧尸了，人口对，高了20多，对面没球没毁灭，同人口都不见得会输，英雄太厉害了，KOG。
只要有魔法，一个人就能顶10多人口。鸟骑虽然被克，但是 KO 局作用大。好，这里魔法用光不贪，直接走了，而然且后离别人家里也有点深入，家里面这操作失误了，落了两个兵，无所谓，无所谓。连接点出现了问他题。现在啊，他现在把所有部队送光，他都有的打。他送个40人口没关系的，现在。这里 follow 练练级，看看啥时候去绝望荣誉一波。他升3本了吗？还没升完。那现在真的真的，刚才可能没喊你们 all in，真的赶紧 all in 暗夜，好吧？你 UD all in 是不稳的，暗夜 all in 可以，很稳很稳，特别稳。现在傻子才开盘。这没，不是啊，剩下的盘赶紧扫完啊！早就扫完了，你这个建议太有技术含量了。哈哈哈哈哈！你妈这呀，个，我操，这还，你哎，我真这，的受不哎，了了。你这个业务员真是太会做业务了，哦，连营业厅外面扫地的大叔都能看懂的局势，你要建议一下，我真是服了。哦，你真厉害啊！哦，你这是证券公司的保洁阿姨都能看懂的盘，好你好还要好好好，建议一下？好好，666。我忘了说啊，前面因为。哦，专业解说哈，你忘了说。5分钟前就没了。好，给了。好，恭喜 Check 3-1拿下。其实也没什么惊险吧，还是实力吊打的。接下来就是最刺激的 Moon 打1毛饭。木打1毛饭是打7局，好吧？有可能会打成7-0，因为木上次输给了1毛饭，应该也是饱受争议，急需要一个7-0来证明自己，是吧？对吧？单纯的要赢不还一是次，先输2盘再赢5盘吧，不让行这不个行，节奏保持下打去。前面的人先出2盘是可以的，打1毛饭不行，一定要7-0，输一盘。我要是木文，我输一盘，我都会很难过。不会的，不会的，会的，会的。今天我觉得要7-0了。不会的，不会可以的。的。这个次级的联赛就不打满5盘，但是 Moon 打的那个打会满打七满局七的，盘。不是 BO，不是 BO5，不是也不是 BO7。其实也算 BO7，反正就是打满七盘嘛，赢4分就赢了。但是你可以7-0呗。关直播间嘛，那有点回声，今天。1毛饭7-0不？唉，醒醒醒醒醒醒！别睡了，别睡了。我跟你讲，1毛饭7-0木不是醒一醒的问题，是你要帮他约一个医院去看一看的问题。要看一看是吧？对啊，这不是醒，单纯的醒能解决的问题啊。好吧。这三个解说，最右边那个是 Lolet，左边的两个是新来的，之前没他们俩。7-0，我女装一连，好吧？你说1毛饭7-0啊？对啊。你这太没诚意了！我女装一辈子，哎呀，我操！你怎么总是这么没诚意？那你们谁认识木的？赶紧联系一下！我穿着女装上街一辈子，哈哈哈哈哈！这才叫诚意。
可以，还是你有诚意。你这是什么诚意？我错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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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吧，你错了，知道错了我就错了。行，没有诚意的。不是，哎，也不算 BOT，就是打满棋盘，能够7-0的。啊，没有万一，你这个要对自己有自信，没有万一的，连意义都没有。赶紧联系木，好吧？默契是拿金钱可以收买的，不行的，哦，没有的，哦，只因为是木我才敢这么说，对不对？其哦，他那些能被金钱收买的心灵，我都不会这么说的。哦，那到底是谁呢？被金钱收买的。那多了去了，你像你啊就可以啊，我也啊可以啊。哈哈哈哈！啊哈哈哈！你的灵魂不够纯净，说的是他一毛饭7-0问，好吧？是的。不可能可能，对啊。，Check 和木不 Check 和 Fold 打完了没啊？打完了，打完了，你看了吗？我没看呀、啊，你我看了一看，你盘，好看吧，啊。我看了一盘，然后我这就声决音有定不点看了，大，隐约。我看了一盘，决定不看了，你这水平还嫌别人菜的喽？没有的呀，有缘啊，零零说把这个 Check 账比号你给我。强，大 UD。差不多，差不多，Check 彩色强一点。怎么没声音了？他们两兄弟打成几比几啊？你声音变得太小了，才是。现在呢？我调大吧。现在呢？好了好了，他们俩打成几比几啊？3-1 check 三3-1比赢一。了呀。是吗？咋回事啊？卡了吗？出小路，哎，你的直播，你黑了吗？你说没？我没啊，卡，你刷没新吧，事不行就。没事。啊，把链接发给我呀。啊，要那个哎，要翻要墙的翻哎，墙的。那我研究一下怎么翻，好吧？要你有 UU 加速器吗？对，然后呢？UU 加速器加速 Twitch 就可以了，很简哦。单，它里面有选项。好久我还得买是吧？意思是，要，对，好久没玩吃鸡了，好吧，好久没续费了。我们也是啊。哈，我上一次玩吃鸡的时候开了1个月，然后我就玩了一天，我真是受不了了。他不能买一是这天，我样，好气啊。有的能买1个小时的，我跟你说，是淘吧？宝肯定有的。对，淘宝可以。那淘宝也太麻烦了吧。对啊，主要就是麻烦。你看着我们的画面也行啊，区别不大的呀。不大，行，太慢了，太慢了，慢10秒估计有。肯定的呀。看一下那个。淘宝1毛3天，那太麻烦了呀，主要淘宝操作。1毛3天。没有那么没有那么便宜的。那不是吗？我妈想想就不对啊，吹牛逼吧！之前我给你哪里吹我牛给逼你了？聊很天正的常时的呀，候，这种东西。1毛3天，他搞毛啊？他赚啥呀？你别管别人赚啥，别人就赚这个钱。淘宝很多这种的。1毛钱的东西？对啊，有的。真的吗？你别骗我啊！你别骗我，谁不有说逛有淘的？我宝。信谁有？你让我敲了，你让我敲的。TNT 20级水平
TNT 二十级水平打 check 是有得打，但是还是 check 赢面高吧。你要看什么时候的二十级，你二十级就张嘴就来。TNT 二十级肯定不行啊。现在最高级就二十五六。不是截止的二十级很强，上个月月底木才十九级。主要是我说去年啊，去年的二十级没啥含量，今年的截止的二十级太强，今年的截止二十级就是天梯前二十，好吧？不是前五，前五，对，真的是前五，真的是前五。我靠！因为那些人安全了，就开始小号来搞别人了。我上个月第五，好像才二十一级。嗯。不是因为好多人安全的不敢再打了，他会用小号去打，说你的等级会被拉低的。他们打到前几了，就开始拿第二个号去狙击别人了。别人是练习，懂吗？最后一天练习含量多高啊，都在冲分。你这个月准备打个前五吗？打不到呀，问题是，搞得我想打就打不到一样，太他妈激烈了。难，真的有点难。彩色的胜率肯定不行。天五天一天五有点难的，天一天五得那个啥，得挑最高峰时段的。对啊，感觉得早上凌晨爬起来打，而且不能说最后一个周再打，要提前打。不行不行不行，提前打也不行。感觉最后一天肯定不行，最后一天是肯定不行的。最后一天不行的。你要提前两三天就打到前五，对，应该提前两天左右，然后能把分稳定住领先就可以了。对，然后再也不打了，很关键，好吧？对，你只能这么搞，太难了。哎，为什么我进不去啊？我用了悠悠加速器还是没用啊？进得去的呀。喝呗。还凉吗？反正你选一个。二十级的渣渣，五十级表示随意。许志安啥意思？永云长得像许志安，不像啊。许志安最近啊，是许志安出事了是吧？对。这也叫事儿？真的进不去啊？我剪一下这里，开直接连上去了以后就开始吗？那你进不去，你可以拿 UU 启动浏览器试一试，试一下，或者你重启一下，好吧？你开 UU 啦，好像能进了。有些是需要重启一下的，而且你可以换一下节点试试。有些节点会卡一些，有些节点会好一些。拔电源的手速是超一流，没人能杀你一个兵。也是，你说的对。那不好说，好吧？我藏一波空军，偷偷摸摸杀你一个，你就来不及了。这个巴黎圣母院着火了，这个火力足够高，你很难反应得过来。出这个事儿，我都不知道有这个地儿。啊！我真不知道。这次 WCG 就看缘分的呀。我听过圣母院，我真没听过。这一次 WCG BO1 啊，这么多人，然后随机分组，随机地图。你像什么 TR 图碰个 UDTM 图碰个兽族，你就随时就凉了。谁都一样的，这少主也可能被人族火魔塔就带走了。你像现在国内强的少主那么多，保守估计十个以内都是很强的，你碰到谁你都不稳。不稳的。你 BO1 碰个三个你还不死。这 BO1 能淘汰我的人有几十个，好不好？有的有的有的。绝对有几十个人都有概率淘汰我的，还要看地图的呀，万一地图对啊对啊，你要算上绝望的什么 TR 打 UD 那就不止几十个了。有 TR 图吗？有，他好像是有 TRAI。 你像 TR 呀，用暗夜打 AUK 也很难打。
T2 暗夜就打什么毒都不好打呀。那 T2 怎么打呀？打 奥克 六人组也很难打呀。对啊，打 奥克 怎么打呀？反正碰到 TRTN 就哭啊。套 TRTN 你碰个厉害的就很容易了呀。这看缘分的，这真的看缘分。再一次有一种参加炉石比赛的味道了，我觉得。我们看看到时候是不是找别人签名的人能夺冠。那不会，夺冠的肯定还是具有实力的人，可能每一轮运气都这么好的呀，还有 BO3。不好说的，我跟你讲，我觉得就是这个预选赛不好说的，但是你说世界总决赛肯定还是稳的，因为那八个人已经定死了。八强之后就没有太大运气成分了呀。啊，那也是。那假设八个人全是菜鸡互啄呢？不可能，怎么可能啊？你是不是傻？怎么不可能啊？好像是啊，好像是不可能啊。难，怎么可？除非他把所有的厉害的人分到。意思是，比如说木文在亚太区被路人淘汰，对吧？中国区所有的高手 BOE 就被淘汰，对吧？不是啊，你高手在十六强之前不是要打个四五轮吗？你五轮内你高手就基本轻胜一两个了，然后那一两个翻车了呀。那八 BO3 翻车就证明别人也很强了，好不好？好吧，也是。这不能算菜鸡互啄啊，只能说没有到达心观众心目中的预期啊。但是这亚太区怎么样能让木文被淘汰？不可能的，除非他亚太区继续 BO1 好吧。看下，反正看看八强前死剩多少个吧，贼刺激好吧，八强之前，八强前也很刺激啊，八强后也很刺激。他要打好多天吧，这个比赛。哪个比赛？中国区的八强之前就打一天啊。对啊，打两天啊，总共。八强之前打两天吗？不是，总共打两天。八强前打一天，他两天不可能打。八强后好像是能打得完的呀。有个线下的中国区总决赛，是吧？还有线下的，应该是有的。哦，我看我这都是魔坛情报局说的。在中国区搞那么多事，那么韩国区多轻松啊！这那么快的，他有亚太区吗？别人？对啊，不一样的，别人是亚太区，相当于线下。哦。亚太区线下是在哪里啊？我哪知道呀，我不知道呀。那就是要自费吗？我在想。中国区放在一起吧。亚太区要自费吗？如果过去的话。你问的太细了呗。不是自费，给不给中国人去啊？亚太区没有中国人。你要自费去亚太区？那我就是说啊。到底是不是自费的？那不是都自费去了？自费还是有人愿意去的吧？你自费跟亚洲国家又不贵的喽？对啊，那肯定可以去、啊。这几千块可以去一去的，都很有追求的好吗？就当玩了呀，大不了去那里旅游个一两天嘛。对啊。中国去打五天吗？27号、28号之前写的也是，但是，哎 ，BO1 你怎么打五天啊？600多个人，他裁判不够的，我感觉，人太多了，主要。其实很快的，你先打几轮嘛？你600个人淘汰到8个人 BO1， 这几轮就没了，好吗？打不了几轮的。就是五六轮左右啊，很快的。就五六排啊，快的很，好吧。心惊胆战，好吗？早上都还没醒过来，就打得这么刺激。
iPad 你还懵逼的时候，我的天，上来就凉了。你破个厉害点，真的上来就凉了。我还没反应过来。不可能九人的。九轮你是把八强之后算上去吧，我们说的是八强前。这种 BOE 最惨的是哪个组啊？ UD 吧，感觉是只有最好的没有最惨的。没有 UD 还行，我觉得人族 UD 相对稳一点。兽族暗夜其实 BOE 要虚一点。谁跟你说 BOE 最好的是兽族啊？你不是兽族吗？你玩过兽族啊？妈的，偷 BP， 好吧，火魔塔。对啊。还有双 BR 偷，还有什么双 BR， 还有冰甲塔，你到底玩没玩过兽族？兽族暗夜不咋打 BOE 很虚的。兽族是我觉得比暗夜还容易被干 BOE。什么兽族有这么容易被干吗？我感觉还好。对，你这个云玩家我真是颓了。暗夜以前更怕 BOE， 现在 KOG 稍微没那么怕。对啊，以前 DH 时代的时候也贼怕，我跟你讲。兽族最怕 BOE。这些所有的招都是致命的好吧。人族 UD 打比自己菜的还相对来说还挺稳的，随意你怎么来。人族 UD 是打高手的时候碰见劣势图比较绝望。不过也是啊，打 BOE 你都不知道对面是谁，从来怎么。对啊，不知道在搞什么，兽族还不带探路的。这是最关键的，不踏路有点绝望。对吧，你不踏路，你碰到一个就 BOE 跟你扳命的选手，有点慌的。所以你兽族打这个比赛只能稳着来，双地动探路，然后搞不好还要用先。不，就双地动不能探路，就双地动，然后你看种族来判断，来用先知首发，先知首发要稳特别多。反正你那单地洞就是找死的，我跟你讲。单地洞剑圣真的，你分分钟，你找死的，分分钟会死。单地洞剑圣的，你遇到个拼命三郎你就凉了。这些人觉得打不过你，我这绝对跟你玩命。所以兽族很不稳，比暗夜还不稳。暗夜以前也不稳，现在 KOG 稍微稳一些，现在稳多了，但是还是没那么。兽族的好的地方是他打高手，他没那么吃地图，其他三个族比较吃地图。对，他打高手会占便宜，但是他打菜鸡吃亏，感觉租老板的飞机。现在就反正到时候就看看缘分的呀，打个五六轮。还要防各种什么偷炮塔的好吗？我靠！无论你是什么组，偷两个炮塔再见。炮塔还是可以战胜。炮塔打兽族 UD 收益最高，打 UD 收益最高吧。哎呦，你人族内战被偷起来，你一样给的。我觉得对面足够菜能打，我少踩很多钱，我慢慢等小炮。就怕把你基地轰没了，好吗？直接。炮塔轰基地的位置得很靠近才行啊，哪那么容易？用 EI 那种挖树偷炮塔的呀。是吧？我到时候去看一下。两个炮塔一起来，你基地就没了。到时候人族内战留意一下偷炮塔，我的天！肯定要，哎呀，这 BOE 真的难。
还有个是千奇百怪的偷 BP 的。帝王饭要来个街舞集锦了呀！炮塔不带碎片的，它不可能拖到三本。二本炮塔收，把你给你烧尸，好吧？现在二本就能造了，对啊，对啊。真厉害了呀！我靠，不是，二以本能前造，也是二本能造，只是它变，现在变造快了，造便宜了。炮塔现炮在塔，性价比比还挺高的，炮塔现在多少钱啊？好像便宜了几十块，然后快了十秒，快了十秒蛮重要。哟，娱乐卡普我看懂了，他是战胜了木。感谢魔兽古董的办卡，嗯，还没开始，广告时间有点长。好了，终于来了。木报仇的时间到了呀！我最近天梯好像没见过一毛饭呀。木倒是天天打，都不知道一毛饭在干啥。我昨天倒搜到了几盘一毛饭。我好久没搜过他。拉残血兵重要还是杀兵重要？你如果有下一波，肯定拉残血兵重要。如果是决战，肯定杀兵重要。哎呀，CH，上一我次。好像想中立了，中立了，已经想好七个首发了吧？卡老了，bug 了。哎呦，掉了直接。你麻烦拉满，这么恶劣，那你拉满吧。你说这话的可能是个庄家吧？是不是？又在骗鱼丸。刚刚那个电池闪烁，我觉得真的是他们没电池没电了呗。他们的那个摄像机电池没电了，估计。对啊，肯定是个摄像机要给没电事，了。影响不大，不，其实也不会影响我们看，应该。没有个什么数据分析，对，WSB 是吧？这个比赛名字屌不屌？WCG 预选空城计，那就到处找啊。找苦工啊，不找他，找他的农民啊，找他的基地啊，到处找啊。哎，你说 WCG 这个预选，要是有个人开个小号，
是吧？有的，肯定有的。他弄个马甲，他其实很厉害，但是弄个马甲显得自己很菜，这种是最可怕的。很多啊，肯定有的。十殿不就整天这样吗？对啊，你碰到每个 UD 的时候都小心，不是你碰到每个人都小心，就当他是世界冠军。对啊，还是中立手吧，反正就打个五六盘嘛，也没有很多盘。问会不会有七个首发呢？BH 我等 Q 炼金龙猫 Pink 火魔游侠还是可以的，兽王还有兽王，强行七盘七个首发也是可以的，问题不大。稳，没事的。可能是出兽王，之前不是看那个过他出兽王吗？这张图兽王感觉不给力啊。他应该是兽王，我很久没见他用过别的中立英雄了。他今天就是来秀的呀，木文。秀的，先输两盘。这种打满七场的肯定是他的秀场。而且他上次还输了，他很不爽，还要秀回来的。我胖了60斤了，哪有这么多？没那么多。你看你跟什么时候比？没那么多。我以前最瘦的时候不到120，没有胖60。女烈中立开。那120加60是什么概念？我的天，开玩笑。好吧。不到不到不到。嗯。说我。200多斤你要眼瞎，我真是受不了。没有180，没有。你现在已经有180了？没有，我的妈！你听什么呀？快了吧，差不多。快！我觉得你到180也就一两年的事儿，别急。哦。结婚后发福，说明婚姻幸福。我觉得你说的很对，小木就胖了特别多。我基数小啊。他胖到哪种程度了？比我胖了吗？没有。比你胖，我现在110。比你胖那不叫胖吧？是吧？Infi 多少斤来着？100斤。上次105。啊，你比小王胖了。啊，我110啊，现在。我零零从婷婷的语气中听到了不满啊。没有。我只是难以想象男人比女人瘦而已。他又要投 PP 了，看起来，妈，他双臂啊，他应该不会投，钱都花不出去，怎么投啊？他是来抱小精灵的，对，抱水元素的。再播，这图没法强开矿的。凶残啊，这波来你招爆，哎，这打毛啊，喝多了，玩傻子哦，玩不了了，两维兽王，围个毛，没事的，这个图的分矿根本就开不了的，然后无敌怪，没想到，抢到了吗？兽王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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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啊，你这又没粉怎么办啊？这比 S 这被嫖完，女烈去井水不去泉水，泉水啊，对啊，泉水。这是一个炼狱版本的 SV 好吧？炼狱版本 SV。对啊，那些 SV 都很难玩，就别说这图了。分矿比 SV 要强一些，主要是而且远，有个毒怪还旁边就有个小。可能没比 SV 远，主要是少了5秒民兵吧。你现在打 SV 估计也是这个效果。你这去喝去回血了呀？
待会儿可以中 BP，其实，不过他已经，已经中了，这一盘很随意啊，就是就拿女猎手过来转战术就行了，可以 all in 好吧，这一 All 盘，in, all 好 in, all 嘞 in。，all in all in，不可能输的。好，塔是起不来的，只有两个农民修，稳的主要亚是皮。塔起不来，我感觉基地都要被 A 爆。能 A 爆，能 A 爆。女猎这就里四个农打民，醒野怪，杀了两个步兵，可以。就不他目死前还兵，没有死兵，他死了一头难猪死，而已。这一局都挺难死兵了。一 P 好了，对啊，马上人数就要 GG 了。马上退了。那个兽王一个点没练，已经两级半了。撒了个粉，你干嘛呢？没有，野怪又看不到粉的，这个白送了一个水源，粉和水源都白送的。我木还还开开矿，矿了，那种局是哎，输他的是要养猪啊，开哎，养矿。猪了，木文要养猪了，A 过去就结束了，他要养猪。那这一盘还有十来分钟，好吧？没，还是 A 过去了，还是 A 哎呀，死了。不，再一你波会回城的，我估相计。信他，你看分矿都造了，你还看不懂他想干嘛吗？你根本不懂，他不会把人都 A 死。你看，慢慢来好 吗？再播要女猎控手制水兵都温，我多跟了你呀，兄讲，弟。水不，温这好一吧。上游戏就结束了，好不好？不用上，哎，直接怎么退直了，接退了呀？哎呀，一毛饭已经闻到了什么不对的气息，我跟你讲，GG 了。一毛饭不配一合，毛饭这盘虽败犹荣，太不配合这个选手。太不配合了，太不配合了。就不把比赛兵打都得没精死，彩一点，兵你都没死，GG 了，有意思吗？不没意坚思。持。你看，女装没了是吧？稳，什么女装？搞笑。不是感到了温度，是这波他以为他就死定了。他其实也不知道 Moon 准备养猪。他其实坚持一下，木木不会把他弄死。对，他坚持他能活的，Moon 会放他一马的。你看木木那个女猎手的位置都没有冲上来呢。就暗夜这波最莽的情况下，是所有精灵都拉过来，爆水源继续种 BP，然后女猎 A 过来。这一波一毛饭坚持一下，拉拉民兵，等木木分基地造好，木木就走了。下把偷炮塔，不会吧？啥好偷炮塔的？偷炮打也得，看你图就依不赖会图啊，好偷吧，依赖图有点用。平时你想偷什么图都能偷，一般的图太远了吧？你这挖树挖过去吗？还是阴影里的？但是你如果遇到你完全打不过的人，你这么偷没毛病啊。依而赖且图你可挖树以挖学过法去还是烧厉害树的。头，学法烧树头很快的。那有点明显了，我感觉有嗯，学法。学法首发有点明显。你打个弱的人，你看到他学法首发，你就开始找炮塔了。我的天，这个人不是好人。还是要中立英雄，这个图中立的选择就很多了。熊这猫，个图 Tinker 吧，熊猫，小黑，Tinker，火魔，小黑应该是可以兽王都可以。小黑这个图不大好，火感谢魔星音可以好声吧？音漂亮路熊转猫粉的办卡，火魔兽王，火魔 Tinker 好吧？哎，我记得火魔好像被加强了一下，加是强吧？啥了？我不知哎，道，我他记得加强是第一个技能，有个啊，屁用？有那加强过那个吗？灵魂燃烧吗？对啊。还加强了被动，也没用。
被动加强啥的？被动加强的伤害啊。怎么加的？反正就加了伤害啊，具体数值我不懂啊，不记得了。然后灵魂燃烧加强了，灵魂燃烧现在三级能扣375的血，大兵、啊、这么厉害？好厉害是吧？一区就没了，我真是服了。你想想比比残药那个技能，那不是搞笑的吗？对啊，你要跟他拿残药比啊，他还费85。奥兰比残药还，他是个敏捷型英雄。对啊，残药都已经很怕驱散了，我的天，这个技能性价比不如残药，也怕驱散，我都不知道他有什么用。啊、太垃圾了！他削点属性不能驱散也行啊，他能驱散就太傻逼了。他作为一个沉默技能，不能驱散也不过分。他又不能危及到英雄的生命的，其实不能驱散也行的。不能驱散火魔这个英雄就强特别多了。熊猫还是火魔啊？小黑，小黑，小黑。居然出的是小黑，这张图以前有段时间安也是很喜欢出小黑的。你是说我吗？很喜欢出小黑。两三年前啊，两三年前我不就用小黑呀、啊？是的。我还记得打偶像出了好多，不只是啊，打浪漫也出啊，打谁都可以出啊。小黑还可以的，不弱的。一毛饭这里这盘要一波了，这盘真的要七个首发了。没有，他没打算一波，他30人口了，他要开矿的。可能是那种水人民兵双线开，或者八个民兵开，但现在民兵少了5秒，八个民兵有点悬，还是双线。现在很少双线开矿了呀，还是得招个水人过去。双线开矿太蠢了，好吧？哎，他民兵啊，去开矿了，大法师回去了，那他哦，步兵水人吓唬对手，大法师开王，还可以吓着对面不练雇佣兵还行，这边精灵也看到了。问这波的话，我想想啊，这波练商店吧，商店可以勾着练，不怕抓。练雇佣兵可能也行，练商店是最好的，压过来也行，就有三种选择。现在暗夜压练雇佣兵或者练商店，选择了压。这个精灵可能有开矿的想法。波兵赶紧回防，瑟瑟发抖。现在小黑来了，哎，这三个兵步兵被骷髅拉走了，快回来！完了，分矿一个兵都没有，你快回来！我一人承受不来。这里继续撸骷髅，那农民可以要全死了。可以可以，别修，哎，基地这个血量也不能不修。民兵过来了，哎，这波很伤。哎呀，哎，没粉，这个隐身很灵性，可以继续小黑跟骷髅一起打农民。是的，没必要追的。就打这种造矿的农民最好打的。好 ，AC 溜了，那边分矿也造下。这波也。也没有特别伤吧，打别人造矿的农民，又还死了个 AC， 还好，其实这一波能接受，一毛饭能接受，还好，这一波感觉没压好，嗯，接下来喝完井水，要不要买个二英雄再压？追那个民兵，不该追的，对，跑的又快，杀三个感觉，还是应该一直杀农民。对啊，杀农民是滚雪球的，越杀越多。去拆基地了，能不能找到？找不到，在右边这个分矿的位置非常的好，人族不好找，要不要赶找吗？他可能待会就被吓得单传。还有单传，他可以找一下的。这个血量大法师一个人也不好拆，感觉。没有，他双线到三肯定能拆，他如果拆了回防就很完美，但是没拆到，
那这波二发英雄压制还是很烦的。西波塔好不了的。这波人族，按一下。死不了，死不了，人族死不了，还是能继续打，只是没拆矿，没办法说打出优势而已。现在这盘暂时都能打。应该再打步兵了呀，去打农民了。这里一毛番的资源已经够升本的了。升本补步兵补塔就行。这盘有没有出脚印骑士的剧本啊？不行，来不及。各种兵不扎实的。你看他都没机会前压人族分矿，他怎么造鸟骑啊？不是把塔给点了吗？他咋不杀人族农民啊？这个追步兵有啥好追的？人族的科技肯定已经升了，再一波完美的守住了家，现在主分矿有一两根塔就差不多了。现在的话好像赔也赔不住，人族自己练吧，赔不住，就不停的练级等二本好，还要来赔，应该赔不动这一波。小鹿马上要过来了，能赔得动。有那个有小鹿的，有小鹿的，这就杀一两个 AC， 好了，鹿仔来了啊，鹿已经出来了，那赔不动了，这波来的亏了呀，亏，他还不如练级，他现在可能练不了级了，他再不去练不了了，他刚练雇佣兵补给一下，其实还可以，这波送，现在木可以压过去，压着练别人的商店什么的啊，但是他要练自己的雇佣兵，那人族赶紧去练级。这个 BR 爬到位了，不练不爽。不是，这小鹿怎么驱散了一下自己的骷髅？自动，他那个骷髅被套 slow 了，没关那个。要不就是驱的是野怪的心灵火。啊，这个又自动驱了。那有点伤啊。现在小鹿挺缺蓝的，好，升三本，转的是熊还是三年，看一看吧，我看他们双矿经常转熊，吓死我了。这一盘特别适合二发 MK， 局势还比较安逸的。现在出了中立英雄也没用，来，二发个 MK， 先把兵营搞起来。一毛饭之前喜欢直升三本，然后二本压五十人口，看看这一盘会不会还是压五十。压五十容易漏洞特别多，被人各种捅。一毛饭有一个问题啊，他附近的点都被练光了呗，那没办法呀，上来就劣势啊。而且他刚才去搞分矿就少练了点。哎，木在干啥 ？A 了自己一个小鹿，买伐木机。嗯，藏了四人口，他要保存那个伐木机，有保存吗？没有。那伐木机有点累。为啥不打 AC 呢？麻烦呀， AC 要 A 两个， A 啥意思？双 BW 了，不出法师的吗？造错了吧，不可能双 BW， 造错了，他就开坦克，他没造错，现在还有这么开木的坦克，喝多了，这个版本好久没被人族开过坦克了。坦克加一人口打暗夜影响比较大，不像打射，不像打 UD。坦克其实打，哪怕打 1.28 也很效果很差的，打暗夜。打暗夜是看打哪个暗夜吧，我觉得打 Lolet Moon 和差一点，打别的暗夜还是能用。1.28 的时候。
哦，要他开是坦开克。飞机的意思吗？会不会继续出飞机？开飞机没前途吧？现在导弹打飞机，了解一下，比熊猫还厉害。这不跟熊猫差不多吗？比熊猫厉害，射程比熊猫远吧？它 CD 快，然后射程远。熊猫老是喷不到。对啊，现在那个导弹比熊猫还厉害，打飞机。但是，啊，Tinker 本身跑得也比较快。但 Tinker 这个导弹不是容易射歪，不容易射不出来吗？它有0.5秒延迟，那个导弹。你好好射不就好哦，了还是吗？出坦克。还是出坦克，我出的两妈个，呀！坦克没用啊，这里。烂凉透了呀，在打毛。没用的坦克，你坦克出来，别人都双五了。东现在还没有设防。怎么感觉一毛饭有可能要被7-0了呀？说了呀，今天很高概率7-0的，莫怒气加持，好吗？搞不好还莫会七个首发，上次没打好，这两次个要首七发个已首经发不七一比样零。了，现在。好，三发哎呦，Tinker，也打管坦他克、呢，打三飞发机都 Tinker 有用，这个 Tinker 可以。Moon 有侦又查很过光分环了。矿吗？他为什么知道一毛饭怎么打？哎，晕一下，这还没看到坦克，他就已经三发 Tinker 了，这他发打的。靶是他也出 Tinker 呀、啊？是吧？不是吗？上次打就是法师啊。就两个英雄够了呀！沉默。那你怎么能秀呢？不是你两个英雄到六块呀！你打法师，你三发干什么？他现在打法师也出 Tinker 的，反正很久了，是吧？最近都这么打。这里要空投坦克了，这个基地有可能会掉哎。看看有没有丢帧啊？没怎么丢，丢了一点点。直接打基地，强拆！哦，下暴不风了了，雪，有没有机暴会风强浪不拆？让这是里掉沉给默掉乱了，了，没了。哎呦，沉默！这里可以吃素，好像还是拆不了。主要是暴风雪被打断了，哎，那个 Tinker 怎么不用导弹？他要打断暴风雪啊！他不是有沉默吗？哪需要？你看他 Tinker 不哎呦放哎弃呦哎了，呦！哎呀，群博他不放会弃升了被呀！动了吧，Tinker？现在放了，哎，哇，这里真艺高人等毒人死了，毒死了，他想毒最死后了，肯时定刻死打，了，死了。被炼金的毒死了。我退了吧，这没得玩了，问主基地好像还有一车，还有几无点所坦谓，克。无所谓。无所谓了。3000块退了不太好吧？要不再坚持一会儿？嗯，再来个80人口坦克，再搞一下。80人口坦克现在有几台啊？少了很多，我只能少了很说。多，少了很多。我们都不用人族的，谁知道80人口有几台啊？蔓皇以前很老是爆100人口坦克，打 UD，他答案也没有那么高，爆过他爆过100人口坦克的，是吧？有一那回可打能是木我记打得，你吧。打木，赢了吗？忘了，打得很激烈，我记哦得。，TS 耐烦最后好像常速木你呢。打得贼激烈，好吧。咱也开坦克不是很好用的，除了打窝的，打窝的是没办法了。打窝的是只能开坦克。这一盘出，哎，转飞机了，好，但是别人有飞 Tinker 机也就这啊样呀。，Tinker 打飞机太厉害了。当着别人的面偷塔，你当别人瞎？
这波还行，这波还这一波可以。赚了的。没用，木不缺钱。木这一盘居然没有放 BW， 这个问题很大。他现在打矿盖子没啥用。木就不知道别人是飞机坦克啊。木就不知道，他肯定没 BW 啊。刚刚应该补了呀。也有点太久没打过这种打法，一下子反应过来有点难吧。这真的几万年了，几万年没见过人族这么打，快一年了吧，最近一年里。看一下这个导弹的效果还可以，距离 1.28 已经过去一年了。哎，这连 MK 练死了，尴尬。哎呦我的天哪，怎么练死了呀？他没有水人。没水人是挺难练的。你可是人皇啊，不敢这样。说了被水友捧杀了呀。你单练一下听课。这里飞机。飞机咋喝多了呀？怎么开始 A 起来小路了？现在人族要输的话得两个矿都爆了，穷死为止。就是如果人族不想退的话，他可以玩好久，就当消磨对手体力也不错。打一打飞机，反正就找机会开三矿，然后不停的继续搞。人族还有3000块，不看他多少钱，主要是看他什么时候矿干。好了，破人口了，终于破了。破人口出坦克吧，还是飞机没用的。坦克也没用啊，反正都一起出嘛，飞机坦克。他肯定有 Tinker， 然后打坦克有山岭，还有熊。他现在只能想办法。这盘就是消耗对手体力，我跟你说就没有赢面的。对啊，这盘唯一的意义就是消耗木的体力，就是把两个矿踩干，然后慢慢玩。打个30分钟左右，然后再GG。木好像想去进攻了，其实进攻一波就推平了，有山岭的，大家厉害的一逼。但是进攻你的矿也会掉啊。暗夜进攻，人族也会兑换，你就守到矿杆就行了。感觉就山里带小黑去拆，拆得动吗？只是山里拆可以，其实人族没对山里没啥办法。山里带小黑去拆，但是很难把矿 A 掉的，好吧，很难的。消耗人族修啊，让人族慢慢修嘛，慢慢打呗，反正又没有损失的暗夜。就两个山里去敲敲基地还不错，再不。一毛饭还有点赚的，把基地给 A 掉了，但是还是赢不了，没有用。人族要赢得等级起得来，然后得三矿开得起来。现在你看人族的三矿开不起来，然后等级也起不来，所以他做些这些都是没意义的。还是要看这一波高人口，100人口坦克，嗯，想 defeat 了，直接包100人口坦克。但是比起以前少了特别多量啊，少了可能有3辆。他这波得把暗夜 defeat 了 ，defeat 不掉啊 ，defeat。他想 defeat 暗夜也没错，矿要干呢，其实也对的。那没办法了呀，他也不想太磨蹭。本来就没有赢面，只是尝试一下 defeat 嘛。送一波的话，这个听课6级，我的 GA 6级，3个英雄还是有点难到6。哼哼哼，其实现在木的
他打坦克的东西其实不多。熊三零还有听可啊，打坦克是不多的。赛博木看看，哎，单传了一个炼金。炼金其实开狂暴也可以砍砍坦克，小黑打坦克是一点用都没有。小黑该来这一边的，只有 Tinker 能够导弹打一打坦克。这里双线操作的话，导弹还挺烦，你要动不动就切过来放导弹，那边还被搞。再不，木还是有点伤的。基地要炸了，基地感觉炸不炸了，炸不了。但是人族哎，大法师来人族了，多了没吧？有用，有沉默，也没有无敌。有无敌这个吗？大法师应该配个无敌，我觉得。配个无敌，这次能把主也基没地有，拆了，感觉。有 Tinker，有 Tinker，也没有。想有了一下，无敌有用，有无敌有用。有用吗？无敌你 Tinker 你能干七嘛？秒钟，但是拆了又能怎么样呢？赢不了呀，拆了现也无在。所谓的。他只要 defeat 不掉，只要 defeat 不掉暗你夜就没了。好看对呐、啊，啊，拆了，感谢层层齐齐的300个幸运水晶。幸运暗戒夜，指，暗夜不是没钱，你拆了他就即造一个。便把暗夜所有的基地都拆了，也没有大用，暗你夜就有没让钱。暗夜没钱造基地。现在还有一个基地，下个基地再造。好了，人族现在把自己所有的钱花完，再来最后一次。刚才那一波已经刚才那波有100人口吗？感觉没有100人口坦克。80，八十多，八十多，其他实就破没了。几辆坦克，6辆7，可能9辆坦克。如果去的是100，主基地就爆了。一应该报百，一别人百的的，兵说不定也变多啊。应该报100的。他有钱，他又不是没钱报100。他没时间啊。矿也干了。现在再来最后一次，好吧？没时间吗？这个时候还是就体现出了战术的缺陷性啊！偶像好吧，5BW，不可能，又不可能没时间了呀！好。听课打坦克好哟。痛，打坦克看起来好痛啊！一还般，行，但是他他能是打他是断能坦晕克一的下电这个流。厉害，他听可最高级好像才100伤害，他伤害不高，但是他能打断坦克 A 人呀。熊猫伤害是比听可要高的，但是熊猫 CD9。听可的技能比较好放。我怎么觉得熊猫的好烦？听可的那个老是会射不出来。他射个0.5秒，别人跑了，我的天！我打 UD 的时候最明显，那射天鬼、射小狗老是容易听课的距离，它明显是距离远啊，明显远多打了。不听课动的，的东西还可以，你打那种一直跑的好烦呐、啊！你这就是越打打天不地出来鬼的。特别烦，这里过来拆你3门主基地了。能拆掉这一波坦克很凶，6个坦克，那边三矿在做最后的尝试再开。别空弹了，哎，要空弹了。他没有 TP 的这个大法师，啊？真的没 TP，那不是全要军靠覆防身没弹是吗？吧？没 TP 怎哎，么都不能避行？难呀！这飞艇很他妈危险啊！对啊，不敢接的这个飞艇。打爆了，大法师怎么走？怎么走？敢！大法师必死！大法师在加血，兄弟加血！他避难了，避难了，避难了，可以。避难给圣骑了。这波人族还可以，这波都没快 TP 把暗夜了，拆干了。快 defeat 了。还剩一个基地，哎，只有一个建筑了，意思是，呵呵，只有一个建筑了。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两个吧，右边应该是两个建造的建筑，这右加上边这只有句，一个哎，基地，看见了，被我基地完了拆完了，了，赶紧农造民，啊！啊，我不是操，坦克，农我的民，天，两这个个建农民筑，要是坦克就厉害了。最后三个建筑，哇，瑟瑟发抖，现在木，啊，坦克去了，坦克去了。三个建筑。在暗夜赶紧去卖宝物啊！我的天呐，没钱造建筑。没事没事，还是暗夜赢啊！只要他把人族的矿起不来，还是暗夜赢。不是，因是为六级没了有吧？更六多的级坦了，克了。他点金可以点对坦啊，克，对啊，他他六级了，还有五级，那没了没了没了搞宝啊，六级炼金。没了。
右手的这几个建筑好吧，玩一个 GA 就行了。左上角，左上角已经没坦克了，可以过去杀农民。没钱了，人族彻底没钱了，给给。三人口坦克是强的呀，很强。三人口坦克这盘就赢了。那肯定的呀，那把 UD 也能打，妈的，不就是坦克？大削也削农民，我的天！削你民兵，削你坦克。坦克还是强啊！坦克强。削成这样了，还差点 defeat 了，这种局。强，他现在哪怕四人口打 UD 也是主力。你看比赛嘛，这别的兵哪有坦克靠谱啊？又点一个。哎呀，绝望！小黑，哎，可以去。小黑去招东西了，我的天！抓农民，肯定招农民了呀。去招农民了，好，三英雄过来，找不到农民啊，他不知道人族三矿开了，妈，一会儿就知道了，看人族还不退，他应该要知道了。哦，招了个护网的，他不能网英雄这个网怪，网坦克啊，他想，这人族没钱呢，想网坦克也没坦克给你网，点一个网一个，美滋滋。但是没坦克给你点，现在暗夜很急啊，你快造兵啊，我没钱了，你造兵我才能点啊。别点了，直接魅惑，这还坚持个啥？他左边的矿还没被发现啊，终于被发现，那是可以退了。有骷髅在砍。他刚才偷矿成功了呀，他肯定坚持的呀，现在被发现可以退。这个矿被发现其实也就是早晚的事情。那波没 defeat 掉，有点可惜。这一盘木房坦克有一个很大的问题，他没中过 BR。是的。一个 BR 都没中过。他一开始没有想过人家会来这么一出。但是后面应该补的。他 BW 也没补，对啊 ，BW BR 都没补过，真的是太久没打过坦克了，一连没打过坦克。其实就没防坦克，就没有设防，没防，没有特就没有特意去防，根本就没设防。没有到 BR， 没有 BW， 也没有鸟德，已经距离 1.28 有一整年，我的天，居然还是有坦克这么玩。我跟你讲，彩色，你小心 BO1 被别人抬开坦克开死。不是打人族，他投不到后期的呀。他人族很难开出来矿的呀。对啊，打不强的人族活不到后期的呀。那你打个强的嘞？啊、也不用很强，你打个像 GYC 啊这种啊。他也开不出来矿的呀。我的天，你这么厉害的吗？你怎么这么侮辱永云啊？我怎么就侮辱他了？ GYC 肯定开不出来矿的呀，跟永云打。是吗？我不过我好久没跟 GYC 打过了，不知道他是哪个 ID 啊。我打过，你应该也打过。哪个号？他的 ID 叫啥 ？ID 叫什么？如目不识丁。啊，我好像是打过。好久没遇到过他了。GG， 还可以，这一盘都拆剩这么点建筑了，很体面。这盘也是感觉非常有机会啊。其实天台上的水友很慌的，天台下的水友很慌的，还差两个建筑就被 defeat 了。要是能英雄少死一点，坦克再多一点，不就赢了吗？然后别人中了 BR 和 BW， 玩个鸡。我前几天才遇到过 GSA， 我哪里遇到过啊？对，这盘很体面。这盘有效果的呀，耗费一下体力。对啊，暗夜防坦克贼累的。
坦克不削是要赢啊，但不削说不定木就防得更好了，因为太久没打坦克了。他可能觉得人家出飞机，出了个 tank。英语不是说他现在打法师也出 tank 吗？对啊，他打法线上啊什么的。这盘出正面也不好打呀，前期就很崩，练级点都是暗夜的。不过出正面，我觉得赢面会比坦克要高的。肯定啊，出正面我估计就三七开吧，三七四六左右吧，这也有三七的吗？我靠，这点全被人练了，还有三七开。出坦，这个图地他形出好像坦克才会比所有较。点被人抢了呀，大哥，他出正面怎么可能被你抢光所有点？他不是。他二本一好的时候已经没点了，不是他谁出坦说克，的？你别还有一逗。点点点。那些什么大怪呀、大龟都没练过，好吧？不过刚刚坦克效果不错啊，也没问题。是啊，就当给对面压力，还有操作，就是让你疲劳啊。说不定木现在就开始手软了，手抖好吧，要抖要软。这盘应该还是要输 KOG 的。那必须的呀，这还有别的选的咯，这个图。好像这一还是盘没办应该法，是，还是没办法七个首发。为什么没办法呀？他要强行七个首发，肯定可以的呀。我的 DH，那亚马逊呢？亚马逊怎么办？我的呀，亚马逊 Warden，你认真的吗？亚马逊 Warden 怎么不认真？以前天天 Warden 亚马逊，那人族单矿打单矿，二级 Warden 挺Warden 难平顶的啊，呀。感觉 Warden 亚马逊。出 DH 好吧，虽然不好打，但是能打。也是，那就 DH。他这一个，他今天就是奔着七个首发来的呀，他一定会七个首发的，真的吗？我觉得肯定好的有呀，难很度明啊，显了，好不好？我觉得特别有难度，好吧？应该是的，我觉得应该是要这出么七溜个的有吗？我难看度，所以才看啊，要挑战啊。这么有挑战性的吗？那肯定呀，这可是木呀。好，这里勾得很好。是大蓝是吧？听他们的语气，我就知道是大蓝了。你还放了点声音，我也放一点。牛逼！肯定是大蓝呀！你已经学会听懂韩语了呀，激肯定动是程的呀。度。일단 사냥은 거의 끝난 느낌이 들고, 그냥 3레벨을 찍겠다. 这里木升了本了，这一盘是要小鹿压制，压得死你怼死你，压不死你先自己开矿。对，压一波再开。这个图想怼死，其实有点难，太他妈远了。有一种是 KOG 捡了宝就冲过去，然后转双 BR 女烈的，但是他上来没有直接捡宝过去。哎，这里大法师掉了鞋子，啊，这个一毛饭开局很顺啊，这波掉个鞋子过来美滋滋，凑合哇，吧。这个步兵顶着杀吗？还要再缠一发吗？他可以吃大魔，讲道理。反补，这盘一毛饭优势了优势呀，大而且的很你，大。无伤开矿，这盘一毛饭巨大优势。木稳不知道为什么点完大他为什蓝么没要？有过去骚扰。他看到大法师过来，要么就头好也不了，木回就稳应该出搞去人家开副矿。矿。啊，这里矿卖了很多，这还不如直接练333开分矿，这里矿卖太多了。他上来这么练就不好开矿的呀。
他这盘就是要小鹿压的，他就不，那他上来又不去搞人家，回了，这里矿哦，应该搞人主的，一个都没。有水源，步兵再过来可以退，步兵过来能退，步兵赶紧来，但步兵没来，再过来了，退不了，缠一下就行了，不好说的，哎，他步兵不来，没勇气啊。这一盘很关键，输了他这波步兵离得太远了，这波步兵离得太远了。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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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两个步兵能拆的，但是可能两个步兵都得死，但拆了不亏。这个基地大概是造了一半才开始被拆的，很伤的，这个基地被退。对了，没了没了，这步兵砍了过来干啥嘞？没事没事，够了够了，两个步兵退血钻。现在回去练三级，回去练三级，好吧？现在 QD 直接造矿了。现在暗夜应该是招炼金过来压，然后同时开矿。这波炼金很凶，人族赶紧练三，民兵叫起来，僵尸马上过来，好吧？没民兵，练不了三。不是你，一王三这波非常危险。有 BH 吗？是不是要 AC 鸟德 rush 啊？没看见。有可能。可以可以，他好像没造 BH， 真的可以 AC 鸟骑都可以，好吧？你反正造 BW 也行啊，但还是造了 BH。他哎，为什么造这么慢啊？忘了呀。但这波很凶，这波特别凶。这波炎族随时会阵亡，好吧？随时会阵亡。这波。这波暗夜我感觉已经要阵亡了呀，看这个塔，哎呀，这炼金被抽的，这一波对人族的要求太高了，就可能一毛饭不一定招架得住。哎，这个塔修住了还可以，资源贼亏，钱都不踩的，现在在等民兵。民兵，暗夜这一波就是压制而已，他打不死你，他可以开矿。那边精灵是挂着的，先打打看。死了就不需要开矿这么麻烦了。感觉二级素人还要不如二级残呀，二级素人没看出来有什么卵用，好吧？这残要追一个杀一个，这人族踩多少钱？这步兵也死得有点快。这个塔为什么这么难拆啊？这一盘塔的位置非常的好，就在采矿农旁边。这里有顶盾，感觉木得开矿了，打不死，打不死，打不死了。大法师这里有买到粉吗？哦，想杀大法师。这根塔简直就钢铁，好吧，钢铁根本不掉。其实这波人族没有怎么死特别多的兵，资源有点亏，因为他没有生柴啊，是很难杀死兵啊，可以拉。所以说这波二级素人效果好差，真的差。这如果二级残药所有步兵都死了，二级素人主要没想到这个塔拆不掉。如果塔拆了，二级素人是没错的，关键是这个塔为什么点不掉呢？六个 AC 点不掉这个塔，蒙都懵逼了，你作弊，你的修理有 bug。 木温现在很难打了，人族科技很快的，二本都要升好了。问一脸迷茫，好吧，这个塔为什么拆不了？这不符合科学。这里人族应该可以招中立了，这里不能再招新的一组素人，最后四个素人了，两根塔稳，人族二本都好了，凉了，木分矿也没有。这盘没想到二级素人拆不了圣塔，直接把自己升崩了，升了个二级素人。一毛饭很缺木，无所谓无所谓，双矿打单矿，二本打二本，我稳，资源能够回来的。打不了了，打不了打不了，打不了了，凉了，打不过，这么多步兵，好了，7-0没了，绝望。面如死灰 ，KOG 这个英雄太坑了。他上来不是搞人家的分矿，分矿太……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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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其实上来不搞分矿还行，他主要就这一波没想到圣塔拆不掉，
上塔拆了升素人没错，但是如果圣塔没拆掉就应该是二级拆了。二级材料他开矿完全是可以打的，这个塔的位置真的好，塔的位置巨好，好吧，嗯，七八个 AC 射不掉的，六个 AC， 他六个 AC， 他旁边有个商，还有个商店保护他，他三个素人都没办法摸到、那个，三个素人没摸到，都是农民在修，对啊，摸不到那个塔，就六个 AC 有点射不动这个塔。木文这一波有自然祝福的，木文还是要打一波的。哎，待会什么火枪、法师、小炮就来了，有建塔的你一波哪能一波啊？这套顶个斯特曼都够你打好久了，你别说，说能不能落地杀个英雄啊？哎，回城很扎实，好吧，不给机会杀英雄，顶盾架起来，就说到牧师法，说到牧师火枪小炮出来。哎、啊，这票兵顶盾在这给你打了，够你打好久。对，就在塔附近顶盾架着。又修这波这个圣塔好像不要了比较好，但箭塔射不到人，你看。我觉得这一波一毛饭非常危险，好吧。这里看看一毛饭的兵什么时候来啊？一毛饭的兵啊，他的科技兵啊。对啊，一毛饭的兵哪去了？他卡木头的，这1400块。不好说，不好说，这一盘还没赢。他分矿有两个箭塔，赢，怼不下来，肯定赢啊！这里买群补再来，好吧？双群补机会的，就这一次，唯一的机会。怼主矿吧，这波别怼分矿了，分矿有三个。也行，主矿没塔的。这波怼主矿比较好，分矿是怼主矿好，分矿那两根塔要好了。怼分矿感觉还是木鸟凉了，这怼不动，三根箭塔。哎，往右跑。这人族喝多了吧？你这小猫两三只，你还敢碰呗？三根箭塔很扎实。我觉得一毛饭要凉了，要不要怼主矿？一毛饭这一波守不住了。这都要输的吗？凉了。主矿好吧，主矿一波就结束了，好吧。怼分矿还是木输，只要怼分矿木还是要输，好吧。现在木开矿都有的打，开矿我觉得有点难，开矿太慢了。现在我觉得现在开矿也可以，他其实刚才有机会开的，没开。不是人族不是没钱，他是没木头。你看人族已经破人口了，待会就60人口了。人族不是没钱，人族很有钱。现在开矿我觉得没得打，我觉得有的打。这里43的等级，人族可能木文现在可以升本，能出来杀。要升，一定要转山里。能出来，人族也就高10人口，无所谓的，能出来山岭一样打。赚了太多东西了，这两波。但是依旧是劣势，他只是现在搬回来特别多，依旧是人族优势。现在去练个什么加血棒，而且木这里没升三本的，他的资源，你看他的资源没扣过，他没升三本的。主要他没升三本，哎，现在好像升了，我好像看他扣了400。升三本出两个灭霸，绝对可以打，没有输。这三本刚升，现在人族要开三矿吗？现在人族正面已经很稳了。这一波让一毛饭练得有点嗨啊。他也没办法，他打不过人家。一毛饭主基地设防了没？现在突破口其实还是主基地的。一毛饭可以兑换。一毛饭这一波。一毛饭这一波如果能去搞暗夜的分矿就赢了，暗夜没分矿就还是彻底凉，管你有没有山里。现在是看人族什么时候去把暗夜的分矿给端了。木文现在就疯狂跑家吧，牵制分矿，可能要分兵练，分兵练然后牵制，在你主矿搞搞，分矿搞搞，无所谓。一毛饭现在，哎，飞机看到了，可以无视你的小路，好吧，过来端你的分矿，无视，工程伤害没法比的。
完了。아마할거거든요그쵸还没有出灭霸。再一波铁凉。这里才五十五人口。铁凉，好吧，铁凉。包不住了，这回真的凉了。지금이제한번강하게좀밀어붙일수있는타이밍这飞机还是出的不错，侦察的很到位。처음에위기가온것같습니다无视，好吧，无视。你随意，你对拆也行，你截也行，无视。장재원수지금돈남고있고요자뽑을수있는게드라이드밖에없어요어차피곧마우완제쓸타이밍이고마우틴자이언트뽑아봐야对，我只能靠杀英雄逼对手 TP 来，能不能杀不了，杀不了。还是要打小炮。强切啊，只能强切，强撸啊。哎，炼金。但肯定是撸不过的。肯定是撸不过的，他没有保存。这波已经 GG 了。好，已经打出了一条绝路。他就兵死光了。这波本来部队质量就丑，差太远了，而且兵种是被克的。对啊，本来部队质量就丑，还人口还低。哎，我突然发现，也不对，主要不是那种很平稳的。之前一毛饭打那种很平稳的局，他喜欢直升三本，但这盘其实有点不大一样。这盘完全没木头，没木头。好了。现在就是一毛饭的养猪开了呀，他甚至可以升三本出施灸，好吧？哎，他开三矿，难道他要养木的猪？你看人猪要去开三矿，要是不进攻，他就要养猪了。对，看看他会不会进攻？不是，他先进攻跟你打一会儿。不进攻，你看，你看，你看。不，现在一进攻木人就没了，拿什么怎么打一会儿啊？不会没吧？现在往主方一走，木人就没了。这说不定一毛饭要养梦的猪，我跟你们讲。对，一毛饭要养猪了，一毛饭去练左上角了。他真的去练左上角。一战成名，好吧。练左上角去。那里木恩继续跑家。跑家转山里，很绝望，没什么突破口。那边边开三胖逛，边升三本，可以搞点施灸，真的，来点花的。三矿打单矿还不来点节目效果？木文现在还没有发现右下角的矿。大屁股六火球，好吧，要不就爆施灸来。大屁股可以。打小路。장교선수입장에서는상대가제이멀티를했나안했나판단하기가좀어려운거죠캐슬도누르고막이러니까그정도疯狂的骚扰，但是没什么意义啊。三针塔，人家是两炮在台前。총은못피해요확실히사냥꾼이에요지금네헌터조합이죠디어헌터사슴사냥꾼입니다도망갈곳이없습니다자영웅한번까보好，保住炼金。넘겨주나요雷神也递过去了 ，KOG， 我去，那不会退了吧？这个 KOG 杀得很危险，还好对面没退。啊！不该杀的，你们看，完了，不能退了，退了，我操！现在的选手啊，对于退出游戏的把握真的是太到位了，哎。这第一盘和第三盘，这个水温，哎，好难控制，我只能说，好难控制，很难控制的。现在的人都猴精猴精的。水温过高，烫死了。꼭꼭히막아내면서타워부서지지않으면서이겨내고버티고하면서자신의타이밍에힘을쏟으면서남아하면서멀티캔슬시키고멀티부시고그런부분이좋았던것같고4경기맵이熟读水温这本书。水温这本书，哎，颓了，我的天！我今天还没有登录过游戏啊，我不知道改建会不会失效啊。他这平台的改建一直都不好用，以前就老容易失效的。感觉无伤的办卡。这水温不对。论养猪的科学方法。운영에